在被水淹没的村庄里，能钓到什么鱼呢？今天是我钓鱼小白入坑钓鱼第72天，累计花费228148.44元，所有消费我会放在视频兑换服。嘿，兄弟们，起床钓鱼了！一人一狗，说抖就抖。今天是我们游钓全国寻找大鱼的第7天，我们今天还是在山东济宁，这里是山东济宁的塌陷区。据说这里的房子10年前就被淹没了。之前来的时候，我们去里面的房顶钓过鱼，今天就不往里走了。我们在这个屯边找个位置，看看能钓到什么。当下互动排名，第1安排过，第2想要钓伞的多拉比梦。你到底是想要钓伞还是想要7.2米？你自己选吧。安排，兄弟们看，是秋高气爽，天晴云白，新月甚严，见水面广阔，料有大鱼藏之。今日必获巨鱼，心迫不及待，遂速捡物资钓之。新买了一个杆子加钓泥，52清刃7.2米的，来吧，兄弟们，开钓！来吧，兄弟们，新杆子开光！哎呀，再分的。今天咱们用个5号线，以防有大鱼呀，兄弟们。今天浮漂用个吃咸2.5克的民间艺人的芦苇漂。来吧，兄弟们，钓鱼不打窝，钓的也不多。哎，老坛田鼠果川搞一搞，大鱼你别想跑。来吧，兄弟们，趁着发窝之际，咱们把这个周边的垃圾给它捡一捡。哎，这样坐着钓鱼心情更好了，配上此时此刻的美景，妙哉！你看这个保护，这现在被热得成狗了都，保护啊，热成狗了，嘿嘿嘿。哎，兄弟们，还来鱼了，嘿，2个，哎呀，没出意外，兄弟们，开个显示白条，哎呀，漂亮，耶，来了，终于完了呀，兄弟们，只想被新杆子开光，那咋净钓些白条了，兄弟们？这可咋整？这传出去可不老丢人了吗？跑大老远来钓白条。哎，你们看，这又钓了个啥？哎呀，大鱼钓不到，哎，别的倒是都能钓上来，你看。哎呀，完了呀，兄弟们，4个多小时了，就钓了那3个白条啊，啥也没钓到啊，这可咋整？传出去不让人笑话吗？看来我得用我的这个独门钓技了。来吧，兄弟们，扎钓台。钓草边，哎，前几天咱们钓这个小草边呀，那收获是颇丰啊。今天咱们再试一下，展示一下我们的独门钓技，给你们钓草边，看看我是怎么放护的吧，兄弟们。来吧，兄弟们，让52轻刃变得更轻一些，咱们用它的前2节钓草边。来吧，兄弟们，钓技高超的钓手不会被资源所困惑，只会改变策略。来，抛出保护的第1杆，哎，我去，这么暴躁吗？哎，终于，兄弟们，完了呀，兄弟们，这是啥？勾都能勾上来，那得密度多高啊，兄弟们！啊，这可恶的小白条！又来，终于，哎呀，完了，兄弟们，还是白条。问一下兄弟们，就是咱这个全国游钓，天天钓白条这件事情传到哪里了啊？这丢人丢到哪里了，兄弟们？哎，这可恶的白条！哎呀，算了，还不入户了吧？哎，放了吧。来，给兄弟们看看这里的白条到底有多猖狂！你看，直接舞动了青春呀，兄弟们！这时候要放个 DJ， 我感觉他这个浮漂都能跳起来呀！哎，又来了，你看，还是白条，这可咋整啊，兄弟们？又来，你看，钓了1下午了呀，兄弟们，全是这种白条啊！这不丢人丢大了吗？哎呀，算了，兄弟们，咱们天黑再钓吧。现在老是闹白条，你看，保护找了一个新的玩伴，嘿，不理我了，跟他朋友玩去了。这咋还打起来了呢？你看保护被欺负的。来吧，兄弟们，天也快黑了，咱们抛2杆试一试。今天我有点绝望了呀，兄弟们，这都要钓了些啥呀？全是白条。哎呀，来了，终于，兄弟们，我去，踩个劲大！哎呀，这是啥鱼，兄弟们？啊，草鱼，这不是鲫鱼啊，兄弟们，看，小，这个小草鱼宝宝也太小了吧！
回去再长长吧。耶，又来了，中局，哟，哎，这个能窜，哎，一窜，哎，鲫鱼兄弟们来鲫鱼了，太小了。耶，又来了，中鱼，呀好，又中了，兄弟们，哎呀，又是个小草鱼宝宝，兄弟们，这里的鱼，都太小了吧，都快被蚊子咬死了。算了，不钓了，咱们换地方。这是金融花费和钓鱼累计花费。